唱歌唱出包袱的刘晓婷。我们还能不能不能不能再见面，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愿意用几世换我们一世情缘，希望可以感动上天。是谁带来远古的呼唤，是谁留下千年的期盼，悠悠蓝天依旧泪水在飘吧，那一片生活看见远方，爱情不是你想买想买，放手你的爱，今天